天籁智慧科技，我们的规格啊，这是我们的冰柜。好，开始。那这是使用 WeGo APP。我们先确定 GPS 跟蓝牙都有做开启，然后选择我们的 WeGo APP， 我做条码扫描的动作。我们去认证这台机器的部分。好，1块钱代表是开门。先验证，因为我手机是安卓系统，所以我选择 Google Pay。现在用完成 Google 付 Pay 款支付。的动作。好，绿灯。好，可以开门了。开门的时候，付款成功，付款成功，门也可以开了。这个时候我就可以去选择我要的东西。不喜欢看一看，可以放回去，然后可以一次拿多个商品。哦，这是比目前的贩卖机更人性化。好，门关起来，门关起来。拿完之后，系统会扫描关起门来，最新的金额。对，这是最新的金额。好，然后就完成我的15结算付款，开始做结算。这是80，因为我刚拿2个东西。好，这样我就这样就支付完成了。好。